南投灯会在积极，自过年前开幕到现在，已经创下超过150万的参观人次。那南投县政府和积极镇公所都非常高兴。接下来还有4到5天的积极灯会，县长林明珍希望游客不要错过在绿色隧道所精心打造的黄金隧道，晚上美丽的灯景装饰，创造赏灯的全新感受。全长10公里的灯塔隧道也成为全台独有的赏灯秘境。晚间来到积极镇的绿色隧道，就能看到相当亮眼的黄金隧道路口招牌。接下来就是全长5公里不断的灯景装饰，大约每5到10公尺就一块用 LED 灯打造而成的可爱图样。来到龙泉火车站旁，更有美丽的灯海隧道，南投灯会最积极特别打造的特色灯景之一。为配合啊，南投灯会在集集啊，我们集集绿色隧道哈、沿线啊，大概4公里长哈、都有配置啊一些光点光灯哈、来点缀哈、以前我在当镇长的时候啊，晚上哈、白天是绿色隧道，晚上啊变成黄金隧道，都是用灯光点缀的。如果各位想要到集集啊来欣赏灯会哈、到2月29号哈、你们就可以沿绿色隧道一直走进到我们的灯会场哦，沿路啊，都有这个灯光来指示哈、希望大家不要再错这个机会哈、南投灯会从过年前开幕至今，已经创下超过100万的参观人次，就算在过完年的白天，也照样有许多游客前来参观。那民宿是常常爆满，将亮眼的观光成绩，那积极镇公所都同感惊喜。那今年在县政府的加持之下呢，我们已经那个接近突破100万的人次哦，那很明显的这个游客的这个旅游的这个人数是有明显的上升啊，那有些不错的作品呢，然后也得到不太不错的回响，然后也有一些很特别的作品呢，最近在网络上也得到蛮多大家的关注，我觉得也是无伤大雅，一些小玩笑，大家可以哈、就此来关注这样子。民宿哈、几乎每天都是客满哦。哎，我们这次南投灯会在积极啊，到目前为止突破100万人以上来参观哦。像这么寒冷的天气哦，也是啊，游客啊络绎不绝，也都利用啊时间来观赏我们积极的灯会哦，是非常有看头的。黄金隧道全长5公里。无论是从集集或是民间方向进入，沿路都能欣赏到美丽灯景。中间经过龙泉镇，不妨下车，体验走在灯海隧道中的梦幻感受。